立夏前的第一场雷雨如期而至，兴许是雷声的惊扰，一群绿意盎然的小精灵急不可耐地探出头来，破土而出。山间古径隐约传来清洁的脚步声，那是寻笋的陈师傅沿着湿润的泥土，踏着未干的露水，用心感受着每一寸土地的脉动。他知道这些刚刚探出地面的雷公笋是山林的宝贝，是春意的传递者。只选取那些饱满有力、嫩绿欲滴的雷公笋，因为它们承载着大自然最纯粹的馈赠。这就是雷公笋，一种朴实无华却蕴含深意的食物。它让我们在喧嚣的世界里找到了一份宁静的力量，一丝纯粹的美好。辛勤的劳作需要美食来慰藉心灵，陈师傅决定用刚采摘回来的雷公笋犒赏一下自己。光叶碧壳浆的叶鞘以独特的套接方式紧包着嫩茎，只需从顶部的叶鞘撕开一个口子，顺着往下撕裂，就能完整的剥出脆嫩的雷公笋。不同的食材处理方式能激发出不一样的风味。在海南，雷公笋通常被切成丝状，但这一过程并不需要用刀。传统的做法是利用叶鞘来处理雷公笋，刮掉叶鞘表面的薄膜，沿着雷公笋笔直的纤维划开，得到薄如蝉翼的笋片，再进行一次十字切割，变成了细腻的笋丝。随着时间的流逝，这种使用叶鞘的方法逐渐被遗忘。然而，一根普通的缝衣线却开启了新的可能。虽细如发丝，但既锋利又坚韧，完美地替代了叶鞘和金属刀具。
新鲜的食材往往不需要复杂的烹饪手法，简单的清炒就足以让雷公笋的鲜美尽情释放，保留那份来自大自然的原始味道，让人在品尝之际，仿佛能听到那山间古径上寻笋人清洁的脚步声，感受到那份对生活质朴而美好的热爱。立夏前的第一场雷雨如期而至，兴许是雷声的惊扰，一群绿意盎然的小精灵急不可耐地探出头来，破土而出。山间古径隐约传来清洁的脚步声，那是寻笋的陈师傅沿着湿润的泥土，踏着未干的露水，用心感受着每一寸土地的脉动。他知道这些刚刚探出地面的雷公笋是山林的宝贝，是春意的传递者。只选取那些饱满有力、嫩绿欲滴的雷公笋，因为它们承载着大自然最纯粹的馈赠。这就是雷公笋，一种朴实无华却蕴含深意的食物。它让我们在喧嚣的世界里找到了一份宁静的力量，一丝纯粹的美好。辛勤的劳作需要美食来慰藉心灵，陈师傅决定用刚采摘回来的雷公笋犒赏一下自己。光叶碧壳姜的叶鞘以独特的套接方式紧包着嫩茎，只需从顶部的叶鞘撕开一个口子，顺着往下撕裂，就能完整的剥出脆嫩的雷公笋。
不同的食材处理方式能激发出不一样的风味。在海南，雷公笋通常被切成丝状，但这一过程并不需要用刀。传统的做法是利用叶鞘来处理雷公笋，刮掉叶鞘表面的薄膜，沿着雷公笋笔直的纤维划开，得到薄如蝉翼的笋片，再进行一次十字切割，变成了细腻的笋丝。随着时间的流逝，这种使用叶鞘的方法逐渐被遗忘。然而，一根普通的缝衣线却开启了新的可能。虽细如发丝，但既锋利又坚韧，完美地替代了叶鞘和金属刀具。新鲜的食材往往不需要复杂的烹饪手法。简单的清炒就足以让雷公笋的鲜美尽情释放，保留那份来自大自然的原始味道，让人在品尝之际，仿佛能听到那山间古径上寻笋人清洁的脚步声，感受到那份对生活质朴而美好的热爱。